这是一场激烈枪战后的现场。你这边开了几枪啊？怎么？昏迷的是武警广西边防总队难爱边防派出所的副所长唐卫轩。通过放大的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唐卫轩的面部左侧一直到颈部有一道明显的血迹。 而在唐卫轩两米远的地方，是一名被击毙的黑衣男子。啊，他一直拿住枪。是谁拿住枪？啊，那个警官。啊，怎么了？啊，就是也是有他帮忙的话，要不然这个车已经被他拿走了。啊，是被谁？啊，被这个放哪个？躺在地上了是吧？啊。 躺在地上那个人是什么人？这个人是什么人我也不知道。啊，那为什么会躺在这里呢？然而，仅仅从警方提供的枪战之后拍摄的这些画面，我们却很难了解这是一场怎样的战斗。让你们死啊！只要还不听，后面可能作战没人，我立马一炮让你跑。把我拿出来。2014年3月18日。 我们军事纪实栏目的记者在医院见到了武警警官唐卫轩。那场激烈的战斗让唐卫轩的太阳穴附近留下了一道深深的疤痕。从在枪战后的现场画面看，靠在车前面的唐卫轩已经处于昏迷状态，而对他威胁最大的就是这种刀伤。 经医院诊断，唐卫轩的这种刀伤深3厘米，造成颞骨骨折。再往下的都相当危险。啊，他可以穿过颧骨下，往后上，就会到直接到颅底，会马上就导致死亡。 那么，武警边防警官唐卫轩究竟是怎样和持枪的犯罪嫌疑人进行搏斗？2014年3月12日，和平时一样，唐卫轩带领5名战士组成巡逻小组，在萍乡市白云路上饶附近巡逻。就在下午3点，巡逻小组接到上级命令。 要求他们对往上饶方向行驶的一辆桑塔纳轿车进行堵截。我们平常巡逻，主要是开展一些公路查缉，发现一些嫌疑车辆，进行不定时的临时检查，特别是有收到线报的时候啊，有针对性的开展公路查缉。 平乡是位于广西南部中越边境的一座城市，唐卫轩所在的难爱边防派出所，担负边境治安管理和边界巡逻任务。这一天，唐卫轩在接到上级命令后，把巡逻小组的5个人分成2组，有2名战士堵住上饶出口。 自己带领另外2名战士在岔路上设卡盘查。1个多小时后，唐卫轩他们果然拦截到一辆桑塔纳轿车。什么东西啊？是一股的柴油味，很浓。 当时我就在旁边看了一眼，我发现里面有很多桶柴油。唐卫轩和2名战士提高了警惕，这辆桑塔纳轿车里载有许多桶柴油，这让唐卫轩马上想起了近期发生的案情。
这辆车上的人很可能是一伙盗抢柴油的犯罪团伙。摄像头也拿过来了，可以放进去。进入检查，听到没有？他们盗窃抢劫的主要对象就是外地的那种大货车以及那种工地里面的工程车的那种司机啊。主要的实施的目标呢，就是那个盗抢那种车上的柴油。盗抢柴油的犯罪团伙经常夜间作案，而他们最恶劣的行为就是强闯武警边防派出所的检查。我们有七八次的时间，就是我们晚上两三点钟查他这个车的时候，就是说看见有可疑车辆，他停在那里的时候，我们想开我们的警车过去靠近他，想拦截他的时候，他就直接开车撞我们的警车，毫不躲避的直接开他这部桑塔纳朝我们警车硬撞，必迫使我们警车必须让开他，不然的话我们的车上的人员就肯定会伤亡。眼前在桑塔纳轿车里的人很可能是盗抢柴油的犯罪团伙，其中三人已经下车接受检查，但司机却迟迟不肯下车。我们当时正在查这三个人嘛，这个人打火这一瞬间，我们就回头看一下，看这是什么，就回头一下嘛，趁这一个空隙，然后他们就跑。准备快一点，下车接受检查。请你下车。你要用的油啊？谢谢，好吗？有什么事我们下车好好说好吗？请配合一点，下车接受检查。然后我们就迅速的追过去。桑塔纳轿车司机突然发动汽车准备逃逸，而正在接受检查的另外三人也随即四散而逃。四个人分头逃跑，证实了他们就是盗抢柴油的犯罪团伙。唐卫轩和其他两名战士立即分头追击。我一侧身，我就直接跳进来了驾驶室，跳进了驾驶室以后，他就猛踩油门往前开，然后我发现他有一种很搏命的感觉，我就开始跟他抢了方向盘，我就意思我想让他把他坡停，我就跟他抢方向盘。从枪战后的现场画面看，黑衣男子就是唐卫轩遇到的犯罪嫌疑人。他30岁左右，身材略显瘦小。按说这名犯罪嫌疑人并不能和高大魁梧、训练有素的武警警官唐卫轩抗衡，但在唐卫轩看来，这名犯罪嫌疑人却是极其凶残。感觉到他的身上那种，他脸上那种眼睛里面散发出来什么，都能感觉到，真的很凶残。要想制服这名犯罪嫌疑人，唐卫轩首先要迫使其停车。然而上奥路段是一条崎岖的盘山公路，公路的宽度仅能并排容下两辆车，路的一侧就是几十米深的山沟，平时在这里开车都要十分谨慎。此时和犯罪嫌疑人抢夺方向盘的唐卫轩注意力全部集中在了这条路上，但一个更危险的情况紧接着就发生了。山路上突然响起一阵枪响，唐卫轩没有想到这个盗抢柴油的犯罪嫌疑人竟然身上有枪，生死关头唐卫轩如何躲过一劫，最后又是怎样保护路过的百姓，制服持枪歹徒。军事纪实正在播出山路上的浴血枪战。就在这段很险的山路上，犯罪嫌疑人突然开枪了。他下意识的就拿了一把左轮手枪朝我往后开了一枪，一拿着就马上开枪了。从枪战后的现场画面可以清晰地看到，在驾驶室的车座上有一枚子弹壳，
轿车前挡风玻璃的右上角有一个子弹击穿的弹孔。我就下意识的，他拿出来之后，我下意识的就用左手抓住了他那个拿枪的那个右手，因为当时我是坐在副驾驶位置，他是坐在驾驶位置，刚好就是我左手抓他右手，刚好抓住了右手，但那子弹还是激发了。由于在紧要关头，唐卫轩推开了对准自己的枪口，犯罪嫌疑人在混乱中打的这一枪并没有击中唐卫轩，但他马上使出了一个狠招。当时他已经完全不顾方向盘了，他另外一个手就拿了一把六十多公分长那种砍刀啊，应该严格算，我看过这把刀应该是刺刀，可以挑，可以刺，可以劈，可以砍的那种刀。犯罪嫌疑人从车座下抽出了一把长刀，在空间狭小的车里，唐卫轩面临了又一个生死考验。前两刀我就躲过去了，他就开始刺，朝我身上不停的乱刺，然后就刺中了我这个左边太阳穴那个位置，然后一刺中又开始血血直流了。从枪战后的现场画面看，这处刀伤是致使唐卫轩受伤最重的地方，而就在这时，更加危险的情况出现。刺中我以后，我当时发现那个车要往左边，因为左边，如果你们有去现场，你们会发现左边大概有40米深的沟，我就试着刀的方向就等到一用力，然后我突然用力撞到了右边的那个山头上面。从犯罪嫌疑人开枪到轿车撞到山体熄火，过程十分短暂，但情况却瞬息万变。利用车辆熄火的一刹那，犯罪嫌疑人跳车拼命逃跑。听到枪声后，两名负责抓捕另外三名犯罪嫌疑人的武警边防战士立刻做了分工，一名战士看管已经抓到的一名犯罪嫌疑人，而另一名战士火速赶来支援。跑了，没事吧？对，不能跑了。我进去车里面看一下唐富的情况，看他伤势如何，然后唐富就叫我赶紧一起去追，唐富冲到前面，我跟他在后面。这是事发后拍摄的照片，虽然已经被雨水冲刷，但依然可以看出，在追捕犯罪嫌疑人的过程中，武警警官唐卫轩留下的血迹一直有200米长。但是刚好在200米前面停了一辆那个白色的工程抢修车，车后面刚好有4个工人。从枪战后的现场画面看，停着这辆白色工程车的地点也是击毙犯罪嫌疑人的地方，地上有许多碎了的车窗玻璃。那么在这个最终决战的地点，究竟发生了一场怎样的激烈搏斗？担心持枪犯罪嫌疑人伤害到几名工人，追捕过程中，唐卫轩首先想到的就是保护工人的安全。我就跟他们喊了一句话，我记得很清楚，这句话就是：“你们快闪开，这个是匪徒，身上有枪，你们闪开，不要过来。”而看到白色工程车，犯罪嫌疑人也随即有了抢车逃跑的念头。他迅速钻进了工程车的驾驶座椅侧。我就车身一闪，就闪到他的那个驾驶室旁边，就跟他只有一层玻璃隔的那里。然后我就拿枪指着他，我说：“你下车，有什么事下来再说。”熄火下车，我就好像是点了一下头，那突然间，我以为他会下来，但突然间他那个左手啊，
右他右手打住方向盘，左手又拿出那把左轮手枪，就隔着窗户对我扣。左轮手枪弹容量七发，在五十米内具有极强的杀伤效率。我看见那个枪扣了一下，转轮已经断了。犯罪嫌疑人扣动了扳机。此时距离车门只有不到两米距离的唐卫轩已经没有任何躲闪的余地。我当时我很近的距离看到他那个转轮已经转轮已经断了。我的话当时头就懵了，我想这一下肯定是这个歹徒肯定会打中唐副的。生死关头，唐卫轩并没有丝毫退缩。就在这一条条巡逻路上，在边防一线工作了十二年的唐卫轩已经抓获了各类涉嫌违法犯罪人员150余名。他深知这是他的职责所在，即使遇到危险他也绝不会退缩。这是令人窒息的一瞬间，犯罪嫌疑人扣动了扳机，但子弹卡在了枪膛里。就在千钧一发之际，唐卫轩果断开枪射击。他准备再扣第二下的时候，然后我就直接对他开枪了。在最危险的时刻，唐卫轩依然保持了冷静。他一枪命中犯罪嫌疑人的左胸，将其当场击毙。战斗结束，被犯罪嫌疑人砍伤脸部的唐卫轩也陷入昏迷。经事后查明，犯罪嫌疑人使用的是一支粗糙的自制左轮手枪。当他对唐卫轩最后一次扣动扳机时，子弹卡在了枪膛里。而几乎就在同一时刻，唐卫轩的枪声响起。在现场随后赶到的武警边防官兵共搜查出自制左轮手枪一支、子弹五发、刺刀三把、盗起来的柴油275公斤、价值约2000元。除了被击毙的这名犯罪嫌疑人，其他三名逃跑的犯罪嫌疑人中有一人被当场抓获，武警边防官兵马上对其进行了突审。刚才那个地上那个是叫什么名字？我也不知道他名字吧。那你们为什么在一起？我是从关路跟我那个村的村，我村里面的那个人。另外两个人为什么跑了？都不清楚啊。一开始犯罪嫌疑人莫某还在进行狡辩，随后他交代了被击毙的犯罪嫌疑人黄某是这个盗抢柴油的犯罪团伙的头目，有吸毒史。在接下来的两天，武警萍乡边防大队联合萍乡市公安局快速展开后续行动。两名逃脱的犯罪嫌疑人中有一人自首，一人被抓获。在这场突发的战斗中，武警边防官兵再一次用实际行动展现了他们维护社会稳定、打击犯罪的决心和能力。而在经历了三次手术之后，唐卫轩也成功的脱离了危险。2014年4月3日，从萍乡传来消息，已经痊愈的武警警官唐卫轩回到了战斗岗位上，并荣获个人一等功。
支被消失的队伍。一段在藏北高原殉葬的传奇。一个悲天悯人的故事。纪录片《雪山》，叩问意志与信仰的力量，为你解密63年前进藏先遣连悲情往事。